今天下午抽一些时间，我们重点来聊一聊黄金价格的一个走势。当然，由于目前国内黄金还在停盘期间，国际黄金已经比国内黄金多走了3天，所以这里我们要重点的分析一下后期国际和国内金价的一个走势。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国际金价，这里我们看到的是一个日线图。那么从上一次的调整结束之后，黄金是走出了一波非常凌厉的上涨走势，低点是在2584，高点是3500，运行时间是从2024年的12月19号一直走到了25年的4月22号，5个月的时间。从4月22号开始，其实它已经进入到了调整期，而这个调整期和之前的这个红色区域的调整它是同一级别的。这里我们首先是拉一下黄金分割，那可以看到近期的这一次调整，从日线上来看是出现了一个3波调整形态，并且是回落到了黄金分割 0.236 到 0.382 区域的一个中间的一个位置，大致是位于3200。那么从今天早上开始，黄金开始缓慢的向上突破，那么这里有可能就是某一级别的调整当中的 A 浪已经结束了，当前是处在一个 B 浪的反弹阶段，后期 B 浪如果结束，可能向下还会有一个 C 浪，届时等待这个调整区域结束之后，那么可能黄金才会启动新一轮的上涨走势，来突破之前的3500，这是目前可能性最大的一种预期。那么这一段时间我们再来看一下国内走势。国内黄金整体走势它有自己的独特性，因为这里面加入了人民币汇率的一个影响。那整体走势我们可以看目前的这一段，1、2、3、4、5，也就是说从去年的11月15号左右的一个时间点，最低点是592元人民币，涨到了836元人民币，这一波上涨的5浪走势是完成了。那这个时候整体的这一波走势它就要合并为一个更大级别的当中的上涨走势。下来我用蓝色段来描述1浪、2浪，可以看到黑色段其实这5波就是蓝色段的一波走势。3浪目前处在近期的一个4浪调整的一个阶段。同样我们再通过黄金分割看到它一下的它的调整幅度，可以看到在4月30号当天的收盘的时候，包括前一个阶段的震荡，它其实已经触及到了黄金分割 0.236 的一个支撑位，这个支撑位是在 778.70 元人民币左右。那随着今天国际黄金价格在不断的往上上行，那其实它在停盘之后缺少的仅仅是最后的一个3天走势，也就是我红色区域画出来这3天，一阴一十字星一个阳线，等于说白了国内黄金的金价缺失了这3天走势。但是随着今天国际金价往上涨，那么国内金价有可能在明天开盘以后还是在上次的收盘价附近，但是整体往上走的预期是越来越强烈。那么这里的走势可能会运行的就是一个当前是一个4浪 A 反弹向上，会出现一个4浪 B， 后期如果再承压的话，再完成一个4浪 C， 最后再出现一个第5浪上行，突破上次的高点836元人民币。目前这个蓝色段走势是预期最大的一种可能性，所以对于明天开盘后的国内黄金走势来说，目前我整体还是保持一种相对乐观的看法。当然以上有个前提，就是之前的这一次的低点调整的低点大致是位于 774.50 元人民币，这个低点不能跌破，因为一旦跌破意味着整体的这个4浪级别的调整它会向着更深的位置去挺进，比如说黄金分割 0.382 的位置743元人民币。所以近期只要关注这个多空分水岭 774.50， 这个底不破我们就是往上看一个4浪 B， 如果跌破，那么我们认为这个4浪整体调整会向纵深发展，会看到 0.382 743附近。以上就是今天对于国际黄金和国内黄金价格的整体走势的一个波浪结构分析。
那如果您之前持有实物黄金，国内实物黄金现货的，那么也可以考虑再次冲高的时候稍微减仓一些，等待回落再次补仓，中间也是打差价，反而会降低的你一个持仓成本。因为我们从现在点位看480，如果能反弹到810或者815的，整体也是有一个30到35块钱人民币的一个整体涨幅。今天下午关于黄金走势的一个波浪结构分析就到此结束。如果大家有其他关注的特别好的品种，也可以继续留言，我们后期抽时间一一加更分享出来。今天下午的黄金视频到此结束，我们下一期再见。